大家好，今天我们一起来分享几条令人震惊的中国经济新闻。这些数据和事件揭示了中国经济正陷入前所未有的困境，各行各业都在遭受巨大冲击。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些触目惊心的消息。首先，最新公布的8月经济数据让人倒吸一口凉气，工业、消费、投资全面失速，经济引擎熄火。中国统计局公布的数据显示，8月工业增加值同比增长仅 4.5%， 创下5个月新低，连续4个月放缓。虽然中国一贯存在数据造假问题，但即便是官方也不得不承认工业生产正持续减缓。更令人担忧的是，正值暑假旅游旺季，8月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年增长率却仅为 2.1%， 不及7月的 2.7%， 远低于分析师 2.6% 的预期。这表明中国消费市场正在急剧萎缩，民众消费意愿和能力都在下降。投资方面同样令人失望，1至8月固定资产投资增速为 3.4%， 低于前7个月 3.6% 的增速。这是去年12月以来最慢增速，显示企业信心不断下滑，不愿意投资扩产。这些数据表明，中国经济正在全面失速，各个引擎都在熄火。工业生产萎缩，消费不振，投资下滑，经济增长正在失去动力。有分析师预计，第3季度 GDP 增速可能低于第2季度，中国 5% 左右的年度增长目标看来难以实现。其次，中国房地产市场正在加速崩塌，房价暴跌创9年新低。根据路透社的计算，8月新房售价同比暴跌 5.3%， 是2015年5月以来最大跌幅。7月的跌幅为 4.9%， 可见房价跌势正在加速。新房售价已经连续14个月环比下跌，8月与7月跌幅均为 0.7%。更可怕的是，在70个重点城市中，只有2个城市的新房价格环比和同比都出现上涨。这意味着中国绝大多数城市的房地产市场都在加速下滑。房地产投资和销售数据同样惨不忍睹。1至8月，房地产投资额同比暴跌 10.2%， 房屋销售额更是狂跌 18%。开发商债务缠身，烂尾楼遍地，购房者信心全无，中国房地产市场正陷入全面崩溃。有分析师预计，今年中国房价将下跌 8.5%， 明年还将继续下跌 3.9%。房地产行业尚未触底，房价下行态势恐将持续。这对中国经济将是巨大打击，因为房地产相关产业占 GDP 比重高达 30% 左右。第三，中国钢铁行业陷入寒冬，8月产量暴跌超 10%。作为重要的工业原材料，钢铁行业被视为经济运行的晴雨表。但8月这个晴雨表却显示中国经济正面临寒冬。数据显示，8月中国粗钢产量为7790万吨，同比暴跌 10.4%。这是自2017年以来最疲软的8月，也加深了今年的整体下滑。今年前8个月总产量为 6.914 亿吨，同比下降 3.3%。更可怕的是，目前中国 99% 的钢厂都处于亏损状态。最大钢铁供应商宝武集团董事长胡望明都公开表示，这场危机可能比我们预想的更长、更冷、更加难熬。钢材价格已跌至多年低点。上周，螺纹钢期货一度创下逾7年新低，仅2988元每吨。铁矿石期货最低触及662元每吨，创下今年6月以来新低。焦煤期货跌至1182.5元每吨，也创下15个月新低。钢铁行业的惨状反映出中国制造业和基建投资正在全面萎缩。过去20多年，中国依赖房地产和基建投资拉动经济增长，推动钢铁需求持续增长。但如今这个模式已经走到尽头，中国钢铁需求正在加速下降。第四，
更令人震惊的是，一家江苏建筑公司竟然要求员工为公司提供房产抵押贷款，这体现出中国企业已经陷入了何等绝境。9月12日，一份来自江苏环盛建设工程有限公司的倡议书在网上疯传。该倡议书称，由于经济形势严峻，建设单位拖欠工程款高达9亿多元，公司资金压力巨大。倡议书呼吁员工同舟共济，每人为公司提供1套房产，帮助公司向银行抵押贷款。公司承诺年底给予帮助抵押贷款的员工2万元奖励。这份倡议书一出，立即引发轩然大波。网友们纷纷表示，一个建房的商人2万想买人家房子，纸醉金迷没有我，公司破产想到我，贷款上班打份工还要赔1套房子加一辈子的黑名单。更有人指出，这很可能是公司准备跑路的征兆，抵押完的钱到公司手里，老板一提转头跑国外了，这不都是常规操作？虽然该公司后来表示倡议书内容有误，实际是公司提供房产让员工帮忙抵押，但无论如何，这都反映出中国企业正陷入极度困境，不得不采取如此极端措施来维持经营。值得注意的是，近年来贷款上班、自费上班在中国已不再是新鲜事。今年4月，家电零售巨头国美就被爆出为缓解欠薪压力，要求员工贷款上班。8月，郑州一家教育集团更是被曝从2019年开始就以装修贷名义让100余名教师贷款。这些现象反映出，在经济持续下行的背景下，中国企业经营状况持续恶化，不得不将经营风险转嫁给员工。这进一步打击了民众的消费信心，形成恶性循环。那么，面对如此严峻的经济形势，中国当局会采取什么措施呢？有分析认为，中国很可能会在第4季度出台更大胆的刺激措施。但问题是，过去几十年，中国一直依赖大规模刺激来应对经济危机，如今这种模式已难以为继。首先，中国财政状况已经捉襟见肘，地方政府债务高企，今年上半年地方政府债务余额已达37.38万亿元，同比增长15.3%。在大规模举债刺激经济，将加剧债务风险。其次，货币政策空间有限，如果大幅降息降准，将加剧人民币贬值压力，可能引发资本外流。再次，房地产市场已经泡沫严重，再刺激房地产将加剧风险，而基建投资空间也已有限，因此中国陷入了进退两难的困境。不刺激，经济可能加速下滑；大规模刺激又可能引发更大风险。这也是为什么近期中国出台的一系列政策都难以提振市场信心的原因。展望未来，中国经济前景不容乐观。房地产泡沫破裂、人口老龄化加速、中美对抗加剧等一系列结构性问题，都将制约中国经济增长。有分析预计，未来5至10年，中国经济增速可能降至3%至4%左右。更令人担忧的是，经济持续下行可能加剧社会矛盾，失业率攀升、收入下降，将引发更多社会不稳定因素。这也是为什么中国高层近期频频强调防范化解重大风险的原因。总的来看，中国经济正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各项经济数据持续恶化，房地产市场加速崩塌，制造业大面积亏损，企业经营困难重重。中国当局陷入进退两难的困境，难以找到有效的应对之策。未来一段时间，中国经济很可能会继续下行，这不仅将影响14亿中国人的生活，也将对全球经济产生重大影响。毕竟，中国是世界第2大经济体，也是全球第1大贸易国。中国经济持续疲软，将拖累全球经济增长。因此，我们必须密切关注中国经济走向。它不仅关乎中国14亿人的福祉，也将深刻影响全球经济格局。希望这篇分析能为大家提供一些思考。
欢迎各位网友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你们的看法，谢谢大家。